朋友们啊，第二天了，起床了。普布拉加大哥也起来了，把羊已经松出来了。这里呢，亮天晚，黑天晚，晚上9点多黑天，然后早上9点半就起床，不像内地起得比较早。这里呢，睡得晚，起得也晚，把羊已经松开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在这里合个影啊，留个纪念。哎，大哥，开水喝吗？掺和吗？你不用，我有水，我有水，我弄水，我烧水，咱们照相，好吧？对，咱照相，把这个放这里，不用你管了。咱照完相，咱们就开始喝茶，对不对？啊，对。大哥，你喂的是什么？啊？喂的是什么东西？啊，饲料。也是喂饲料。对。哦，喂，是吧？小山羊，小山羊。小心。小山羊。没有了。这个为什么给带着这个呢？这个医院吧，死了吧？他抢不到，完了单独给他弄一个这个是吧？一样吧。里面有，因为他抢不到他们是吧？他不厉害，抢不到，然后单独整个这个袋子，给这个袋子里吃。对。啊，真贴心。走吧，大哥，咱们去喝水。完了，我把照片洗出来。走。你坐这里，我有茶叶，茉莉花茶。一会儿这个茶叶就给你了，坐这里。坐这里。哎呀，没烧水，我先把这个打出来。牙不都什么意思？啊，你说这是什么东西是吧？对，电有没有？这是个电源，它是正号电源，Delta Max， 我说你可不能不太懂。对，能烧水，能做饭，还能带动打印机。咱把刚才咱俩照片你看啊，大哥，这个照片咱的照片嘛，啊，我马上就给它洗出来，给它洗出来。你坐吧。还有3次上厕，1次附膜，还有1次附膜。哎，漂亮，蓝蓝的天空。可以不？啊？该见了，嘿嘿，等会儿大哥来给他。小的呢？小羊呢？大羊。我不买，嘿嘿，买不就杀生了吗？我买我不能养着，我不就杀生了吗？我不想杀的。对，我可以吃，但是让我去亲手杀，我杀不了。电茶上，在这种环境上喝点茶，喝点茉莉花茶。
烧点水，泡点茶。嘿，啊，谢谢。这个给你。哦，谢谢。这个。哦，好，谢谢。还有这个。我留一个，这个。这我留。谢谢。不用谢。烧水，咱喝这个茉莉花茶。大碗茶，大碗酒，咱喝大碗茶。这包茶叶就送给你了，大哥。这就送给你了。这个什么名字嘛？茉莉花。茉莉花。对，茉莉花茶，很好的喝的一个茶叶。这个。来朋友了。哎。你好，扎西的了。这个东西你能演示一下吗？怎么扔？俺给家教死你！你演示一下，大哥，你演示一下。这样，把它扔出去，我看看。我看看怎么扔。扔哪去了？我没看懂。大哥，我真好啊！都扔出响声来了。哎呀，真的那老远啊？哦，能扔那老远啊？几百米啊！厉害！可以。我看，这样。我怕打着我。不会。坐嘛，一块喝茶。喝茶，坐。有意思啊！扔出响来了啊！我看你看着了，老远了啊！得个200-300米远吧？不止啊，比那还远。冒烟了那块儿，我看到。掉地一冒烟。大哥也拍张照片。好吧，弄。哎，帅气。俺老人家也干嘛？俺老跟他把人家。漂亮。嘿嘿。给我们哥俩也弄一张吧。来，你们两个。我们两个弄一张。看看，来，这个。对。那不对，是啊。这个对，听不懂。他说什么？他说什么？他说这个多少钱？不是。这个多少钱噻？这个，这个是1万多。1万多。对，1万多。也就是几只羊的事嘛。哈哈哈。这样。用这个换羊可以吗？换不换？换一下，羊应该。换几个？换几只羊？换10只换不换？换10只换不换？对的。你看，嘿，可以。换你10只羊换不换？换不换？啊？10只羊。是这样啊。听不懂。换这些羊换不换？5个。羊5个啊。
这个啊，不换。羊多少钱一只？哎，不能说话，不能说话。羊多少钱一只？多少钱一只？800，800一只。我两块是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，我不买羊，我不买羊。那你要不啊，可以吧？这个换10个羊，10个羊，换不换？坐地下了，给你坐这里，你坐这里，坐这。啊，没事。你就这样。你都的，那个。当然没当的，我一个人没事没做，再也没事。哪有的？这个不要乱扔啊！这个没事。垃圾这个没事。不能乱扔。当然帮助不行。这你也没得。这没得。哎，这个你这个家生的，俺不等于什么？那你也得。念了。可以。啊，行，好了，这个可以吗？对。我可以骑你的摩托吗？可以吗？你可以。我骑摩托试试。哎呀，好久没有骑摩托了。没问题的，会骑。可以吗？来，照相。给大哥也照相。把他坐着照。给你们哥仨照一个吧，可以吧？哎，那就没事，让这么多。这是就是当。这不就让俺包个照相？哎，笑一个，坐着嘛，坐着。行了吧？可以的。帅气。好，给你自己照一个吗？自己照一个。自己照一个。大哥，你往这边来，不给你照了。摩托车倒下了吗？摩托。好的，可以了。哦，可以了，那个。垃圾不能扔，因为有羊啊，草原，可以吧？可以啊。可以。可以啊。可以。来，看一眼。很自然啊。来，你要吗？你俩要吗？一人一张吗？这个你要吗？你俩？不，给他行了。一个。一个可以了，好，那我再打一个。
豆子的这，我让你搞不进去哦。覆膜，又出锅了，嘿嘿，又出这个，好了。都是这一个。叫什么名字？阿萨，啊，阿萨，阿萨，对，阿萨，阿萨，哎，阿萨。咋把这扔出来呢？太冷了。茶也没出来。你这搞不现在都。好的，我看一下，大哥又给他女儿打照片，给我发过来了，我看一下啊。那还没。可以了，哦，哎谢谢，不用谢。谢谢。现在都为了这一百多，人家的身高呢，咱这不是的。这是拉家大哥的女儿，大女儿。啊哎，这个垃圾放到这里，把这个上面这个折断好放到这里就行了。好好。嘿嘿。这张是这位大哥的老婆啊，是你的老婆，对吧？嘿嘿。这是这位大哥在手机里存的照片，然后他的2个孩子，没有，这了没得过。 2个孩子，然后我看你呢，你的呢？没有，你的呢？没得洗。啊，没有。你发给他，他发给我就可以了。这大哥好，500块钱一只羊就要卖给我，你还1300，嗯，其实开玩笑都挺好啊。昨天大哥呢，拉家，普布拉家，普布拉家大哥昨天给我吃羊腿了，吃羊肉，哎，非常一次愉快的相遇啊，跟普莫拉加大哥，对对对，普莫拉加大哥，对对对。然后呢，我要走了，是吧？哦对啊，羊我就不要了，慢慢就走了。羊我就不要了啊，啊，给羊。这位大哥是非常实在的，要500块钱一只给我，但是呢，我也不要，因为我也不杀生，不杀羊啊。3位藏族朋友们都非常好。那我就走了，大哥。我收拾一下东西，我走了。有缘咱们再相聚。我明年可能还会来啊。啊，明年的来的时候咱们一起吃羊，好不好？谢谢你啊，谢谢你昨天的羊腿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